鼻后肌肉是倒是，鼻涕往后面流到红。哦，对，7月1号那个医生就是这么说的，就总是有起床咳的，就是起床咳的重一些，老是，然后就一直不咳，一天都不会咳。白天晚上也不咳。晚上睡觉很好。睡醒就会咳。对。然后看一下。鼻涕好了1个星期。得症券。寒气加郁火，晚上是比较多。他的话主要是以醒来咳嗽跟睡醒咳嗽为主。你看他白天跟晚上都不咳嗽，然后鼻塞流鼻涕，这很明显是个鼻后肌肉引起来的。鼻后肌肉的孩子一般会有个过敏性鼻炎的历史，就是有个过敏性鼻炎的病史。一般这种冷热空气变化就容易鼻塞流鼻涕，这种孩子也最容易反复咳嗽。6月28号开始的，然后就到7月1号就去，没用，然后吃了5天的中药啊，昨天是5天结束。5天之前没用啊，没用。5天之前我还给他做了5天的推拿和艾灸，也没用。如果一味的吃10个化痰药，肯定会反复咳嗽。像他的话，吃了5副10个化痰药也没什么效果，就很明显，他不是肺上面的问题。先用1、2副中药把鼻炎控制下来，把那个鼻涕收住的话，他自然就不会咳嗽了。断根的话，他要调理脾胃，脾胃功能调理好，抵抗力增强了，他鼻炎就不那么容易发作，这样子才能慢慢断根。